国公开了右翼军贸飞机 FTC-2000G 技术敲定后通过评审，并即将批量生产的重大消息。对此，美俄两国已经急眼。俄罗斯媒体惊呼：中国外贸武器清单再添一款超级杀手锏武器，绝不可能这样。而特朗普也气急败坏地大呼：中国公开的军火出口秘密计划实在太咄咄逼人。FTC-2000G 并不是什么新机型，而是贵妃在21世纪初专门为中国海空军研制的教练9山鹰高级教练机。当时该机型主要用于已经落后于军方训练标准的歼教7教练机。山鹰在设计之初被要求既要满足歼7、歼8等2代、3代机的飞行员训练任务，又要满足1990年代引进的苏2.7等4代机的飞行员训练任务，还要承担一定低强度战斗任务。因此，山鹰教练机骨子里就有多用途的基因。虽然山鹰立意高远，但其机体其实与歼7有很大继承性。这或许是为了节约研发费用，为了最大限度模拟4代机的气动飞行品质，山鹰采用了2侧进气道，而歼7为机头进气。这样改进为该机带来了很多优势，包括优化了大迎角飞行品质，可在机头安装较大孔径的雷达，前方飞行员视野更好。其实山鹰改变最大的还是内部的航电系统，全面采用了4代机那种多个液晶显示器，取消了大量的机械仪表盘。此外，山鹰教练机还对机翼翼型进行了小幅度修改，并更换一台涡喷13F 发动机。目前，中国中低端的高级教练机轻型多用途战斗机的出口正是如火如荼，并且已经形成了3足鼎立的局面。它们分别是成飞的枭龙双座型、贵妃的 FTC-2000G、山鹰和红都的 L-15猎鹰等3款机型。可以预见，枭龙、山鹰、猎鹰这3款具有类似作战用途且较高效对比的轻型军机，互相之间将会在国际市场有更激烈的竞争。当然，它们也会遭遇外国同类机型的竞争，但它们简易的训练、操控逻辑和较低的采购价格，或许是外国机型难以匹敌的优势。